让大脑停止衰老的妙方。任何形式的运动都很重要，身体会因为你迈出的每一步而有所影响，特别是有关于大脑衰老的情况。每天步行20-30分钟，每周至少5次，或是每周跑步3次，每次20分钟，只要达到相似的运动量，游泳和骑自行车也可以。重量训练对于保持身体健康和行动力也很重要，但目前还不知道它是否有抗大脑衰老的作用。建议在够了解重训之前，先从心肺有氧训练开始。